欢迎收睇曲线音乐节目《劲曲金曲》。前几日啱啱公布咗总选嘅详情，今集就有我崔健芒阿 Mango， 同埋我提子山喺度，同大家回顾半年嚟咁多首经典劲曲名曲。事不宜迟，即刻同大家高呼一下！有金仔嘅地方就有自由同民主，有南北韩边境扩音器一路热播到香港乐迷嘅耳仔入边。第十八周冠军歌《北韩海阔天空》，主唱真陈焕仁。看加油。一用力喊出飘摇，下着拉长了黑色冲沙茶冲冲冲冲，茶滚平滚冲，七沙滚的七沙龙，我把天空卡好黑色哟，是咪大雄金？喺呢个民主嘅年头，你有你炒电话，佢有佢炒工行。你话你仲未上到车，佢话佢已经落咗车，上埋发达号啦。第廿四周冠军歌，发达号真 Rubber Band。住进了康山，炒贵贝沙湾，楼价从未想佢减。就赚到了，就能赚到了，终会踏足九桃山。唔系样样嘢都炒完就食得嘅，西伟话所有加工肉都系一级致癌物，唔好食啊！除非你有呢位歌手对中阔爱得咁坚定啦。第二十二周冠军歌盘菜莹子嘅《越癌越爱》，无惧世位变改，还是越癌越爱，为汉堡我在期待，餐单的面至少这一季被和味盖过了伤害。喂食的歌手又点止一个，这位歌手就凭着一己的食欲，将埋藏在身边的美食一网打尽。第七周冠军歌《三米埋伏》，真林雪。林雪我时常在喊，来这里吃废片，逢礼拜留恋再食点，万事未间断，何以我来回巡逻片仍然难迈步的。被一网打尽的除了有美食，还有骑劫港铁从事非法乐器运输的市民。第十七周冠军歌想搭很难，真张崇基张崇德。要搭港铁很难，就难在其实古镇有四五尺长，怎么办？大企要滚都难，云太大的嘢就没收，我再无力归还。云艾分搭唔到港铁，咪搭的士咯。只要你有台臂挡车嘅决心，过海其实唔难。第十五周冠军歌《会过海的真自车远远》，时时同你讲不要搞事，不要嬲佢，嘈嘈嘈人哋家家冇趣，别再逼佢找做，多佢收据。麻麻烦烦投诉是你衰，佢全都要赞佢都。过海虽难，但过到就是神仙。好似 Eric Chan 咁，将叶柳嘅 Facebook page 打理得有声有色，有 like 有 share， 仲有埋个人主题曲添。第十二周冠军歌 Eric 之家，真何韵诗。前程在未知，在念书之上齐高唱。全场在 reaching 啊啊啊啊，被业态抢住嚟包养。唔系每个人嘅事业都可以好似 Eric 咁成功，喺执勤期间被女暴徒用凶袭警嘅警员就系最好嘅例子。一齐重温下佢嘅惨痛经历啦！第十周冠军歌，真王中尧嘅《控罪人》。打有时未必是坏事，例如鬼吉七港女就习惯用武术向伴侣表达爱意，可惜港女有心，拳脚无眼，留低的就只有这一首爱情暴力美学作品。第九周冠军歌《终身习武》，真郑融。为甜蜜相恋，练学习追拳，谈情求勇武，间中玩劈砖，求求别怕我神智接近错乱，也咪惊这过程周身整损，纵使你。
十年人事求翻兜，港女终会变中女。就算佢今日话佢从来冇爱过你，难保佢十年后唔会突然想揾翻你补湿兼取暖。第八周冠军歌，中女罗生门，真叶蕴仪。打动人时光，今日才回看，随时可跟你半对到严寒，就福起那间房，这十年时光。家事恒久远，家宝永流传。讲多无谓，一齐听下呢一首将近就嚟好快差唔多落榜嘅《不死传奇》永恒烟雾声榜尾金曲《家事永恒》，真何国荣。家事会永远都存在，有诸位神，仲有个何必？有低自身。有抗谁黑，有公说法，总会定受吧。除了小有台，大有台都每日面对各种困难，例如是有主播读极都读不到中东呼吸综合症，都是听下这位真主播歌手的完美示范。中东雨中主唱真方健儿。当中东遇上中，中吸综合中痛，仍能乘着狂冬。除了新闻部，大有台综艺部的表现亦持续突出。一年一度的港姐选举，就令这位台湾音乐才子都忍不住多次越洋，以作品发声。港姐论说好的美貌呢？因为如果你心事的话再不舍，那些爱过的感觉都太深刻，我都还记得。更令港姐所靠的美貌呢？十优港姐再遇全港，但对好多港妈嚟讲，做港姐不如做补充好过，搞到呢位歌手都只能够喺小息时间抽空灌录呢一首作品。补充练习无间做，刘小华。明明我已昼夜无间，想讨好老母，梦想中的心啊，为何还未到？明明我已奋力无间，补充上做，我不玩也为活得好。最收家的事不是做补充做不完，而是做特首做到和晒。多谢新晋废青组合 FFX， 嗨嗨 CY 送给你第十六周冠军歌收家 baby， 请留意歌词。你咪再扮牌，态度似小丑，最怕你有笑，笑容似只狼。哦 CY CY baby CY CY baby， 无脑的嘢咪说出口。好了，一口气重温完咁多首金曲，哪首是你心水得奖歌先？咩话？边首话？大声啲，听唔到啊！再大声啲，俾声嚟听下。嗯，其实我都系听唔到。咁，不如直接嚟无基电视第一届十大劲曲金曲分奖典礼度嗌啦。系咧，提子山，如果你攞奖，你会多谢边个？我会多谢 Shell。今集时间差唔多，约定你哋1月11真衣馆见。